今天我终于要有猫了，期待了很久。小院里也有很多猫来，但一直没有抓住过。昨天朋友在网上看有人猫求领养，然后跟对方聊了，要今天中午过去。但是领猫这个事情真的是一波三折。当我买完菜回来的时候，朋友跟我说，对方今天上午没去上班，猫被他朋友送给别人了。说好的今天要有猫，难道今天失败了吗？满心期待的，但对方立马去找那个人把猫拿回来了，所以猫最后还是我们的。吃完饭赶紧去了。小猫一直就要把对方的原住民都吵烦了，实在是太粘人了，一离开就哇哇叫。在地上它立马就爬上来了，特别喜欢靠近我的脖子这里，是一只千姿百态的，真是太可爱了。慢慢的习惯身边有你的温暖，慢慢的习惯简简单单的浪漫，那些心跳回忆共同被向心里慢慢拉近距离。一个 OK 吗？